国无农不稳，农以种为先。刚才在戏剧的结束，宋应星穿越到现代，手里接过袁隆平院士那株超级稻的时候，真的很让人动容。对，我是十分感动，也很受鼓舞。几千年来，中华民族一直把种农固本视为安民之基、治国之要，一代代人殚精竭虑，致力于提高农业技术，正是为了农为邦本，本固邦宁。中华民族自古就有浩如烟海的科技典籍的积累，先秦时期的考工记，东汉科学家张衡所著的天文学著作《灵县》，还有宋代科学家沈括的《梦溪笔谈》等等这类科技著作，他们呢都是我国科技史的坐标，不仅构建了璀璨的中华科技文明，在文化交流中也同样远播海外，造福了世界。宋应星和袁隆平这两位科学家跨越了300年的握手，让我觉得特别震撼。我们中华民族啊，其实是最富有创新精神的民族。我们古人就讲嘛，周虽旧邦，其命维新呐、啊，苟日新，日日新，又日新。可以说创新精神本身就是中华民族最鲜明的一个禀赋。宋应星、宋应生和涂少奎这三个人其实就是一个创新组合呀。袁隆平院士和他的团队是创新组合，屠呦呦女士和他的团队也是创新组合，这一个又一个组合就是一代又一代的追梦人呐，始终秉持着用科技造福民族、造福世界的梦想，传承着深深地刻在我们中华民族骨子里的创新基因。